无论是从高山，还是说蓝图梦想家，还是说别的一些什么车型，都是能够从产品力上去胜过腾势 B9 EV 也好，还是 DM-i 也好，这是因为腾势 B9 本身就是一个比较老的车型了。长按一下，哎，然后后备箱就自动的打开了。毕竟啊，这是一个1米9高的一个车型，大家可以看到啊。然后如果说你要去关闭的话，需要去按，还是比较麻烦的。并且呢，您去这样去开启的话，这个门又很大，你需要去躲。所以说，整个系列的动作下来就很不优雅。但是呢，哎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我在这里轻轻的一按，它又回去了。并且呢，你需要按一定的时间，也防止了误触。这辆车在尾部的设计上，我觉得也是比较年轻的，可以看到层次是比较丰富的，并且呢，还给到了像类似于镂空或者说突出的合创的英文字母，然后呢，再搭配上这个巨大的贯穿式的有一点弧度的尾灯，那么整体视觉看起来，哎，这辆车型就是很有个性的一辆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内部的空间，比如说它第三排是怎么样的。那么这辆车首先后备箱的离地间隙就挺低的，所以说对于搬运行李来说是个比较友好的。然后呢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是第三排放倒的一个状况，基本上处于一个全屏吧。那么第三排如果说把它拉起来的话，那么第三排如果拉起来的话，其实可以看到啊，它在这里的纵深就是深度是做得非常之深的，人直接可以在里面，并且呢，哎，勉勉强强可以站起来。来到二排的话，不光要讲什么它的功能性，还要讲什么就是它的版本上面的一些区别。如果说是31.88万元的那个豪华型的话，那么它的减配还是蛮严重的，就是它的座椅通风加热这些都是没有的，并且呢它的小屏幕也是没有的，基本上就是作为一个代步车，所以说非常不推荐大家去选择。再往上面的一个版本是34.88万元的尊荣版本，那么这个版本呢就有座椅的通风加热，那么控制它呢是有屏幕，然后呢还有实体按键。实体按键呢主要是控制它的座椅的俯仰程度，包括腿托。屏幕上面的控制的东西就还蛮多的，不光是有座椅的通风加热，还可以控制音乐的声音大小，以及说下一首等等。然后它给到的二排的屏幕也是一个触摸屏，我觉得肯定是要比遥控器要更方便一点。当然也有人跟我说，就是
你可以躺着这样去遥控。我觉得怎么说呢，各有利弊吧，我是更喜欢有触摸屏的。然后我们再讲讲它的版本上面的选择啊，它实际上是两个续航的版本，一个是620公里基础的，还有一个长续航是762公里。那么这两个版本对应的电池的度数呢，分别是95左右和115左右。那么价格呢，同样是尊荣版本啊，是相差了3万块钱。然后如果说您想要选择一个快充的一个版本的话，是来到了4C 的快充，有10分钟可以补能400公里的续航。所以我觉得如果说对于跑高速的话有一点用，但是它的一个对于桩的要求还是比较高的。如果是在珠三角的话，或者说长江三角洲，那么一线城市会更加的多一些这些桩。如果说像成都啊，或者说一些新一线二线城市，可能对于这种超充桩就没有那么多，那么只能说占未来的一个选择吧。如果说是来到它顶配的话，它不光就是给到续航，它还会给到激光雷达，并且呢 L2 级别智能辅助驾驶系统也会更加全面一点，更加优秀一点，自动泊车啊这些都是有的。当然它的一个能力怎么样，不过我觉得至少有激光雷达，它的下限就在那里摆着，应该不会太差啊。然后呢我们再聊一聊，就我个人最推荐的版本，实际上还是35万的尊荣版本，因为它能够给到的配置基本上都给到了。至于选装的话，它会有选装一个小踏板，那么如果家里有小孩的话，6000块钱可以选装一个，以及说小冰箱，还是说大家按需的去选装就行了。然后35万和腾势 D9 的 EV 版本的入门版，那么他们来 battle 一下会怎么样呢？我们去。空间平时放在这里，然后最重要的是什么，就是它的内部的芯片是有双8又5芯片，这一点我觉得在智能化方面，尽管腾势 D9 的车机相较于比亚迪10万20万宋 plus 还是汉 EV 都已经有比较大的进步了，但是毕竟硬件的上限在那里摆着，而且腾势 D9 的芯片是非车规级的，所以说它可能就是在车机的使用当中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对智能辅助驾驶系统上面的算力可能就有一点弱了啊，这是我个人的一个推测，不一定准确啊，但是我们可以相信，就是既然没有上8295对吧，那么双8又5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哎，那么方向盘的一个握持感觉都是挺不错的，所以说来到这个级别的中大型的豪华 MPV 上面，该有的都会给到你，包括天花板的这种麂皮的包裹，哎，也没有给到织物。那座椅呢是Napa 的真皮，说是西班牙小牛皮嘛，那么还是回归到我们腾势 D9 EV， 然后贵出大概4-5万的这个价格下之下啊，是选择这一辆合创的尊荣版，还是说再去选择腾势 D9 的那个入门版本，就是39.58万的那个版本？那么我个人感觉，腾势 D9 它安全气囊呢是会更多一点的，就后排它也会给到一个侧气帘，不过我觉得问题不大啊。那么这么大一个 MPV， 说实话都是别人去怕你，不是你怕别人的。被动安全性方面都是差不多的，我感觉就是可能多一两个安全气囊，心理上会更好一点。那么
腾势 D9EV 呢，它还是拿出了自己的技术嘛，就是刀片电池，而这一款车呢，它是用的中行的电池。如果说您去选择快充版本的话，是聚弯的。聚弯电池呢，其实也会跟爱安合作，所以说这辆车它的广汽的一个参与的成分，也说它供应商之类的都是比较紧密的。所以说这辆车它并不是说就是一个纯纯的新势力，然后呢，它其实背后也是有广汽的支持的，所以这辆车的质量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，包括品控。那么腾势 D9 呢，它更多的就是大家的对它的了解，包括说知名度更多一点。说实话，现在的 MPV 无论是从高山还是说蓝图梦想家，还是说别的一些什么车型，都是能够从产品力上去胜过腾势 D9EV 也好，还是 DMI 也好。这是因为腾势 D9 本身就是一个比较老的车型了，而这辆车呢，它是比较新的车型，而且肯定是会瞄准着你腾势 D9 一些做的不太好的地方去打的。所以如果说还是感觉品牌或者说之类的比较重要的话，那么您去选择腾势 D9 没有毛病。但是如果说纯粹的产品力性价比档，其实我觉得即便是来到了40万或者说30多万买车，还是会看重一下性价比的。真的，如果说有钱的人真的不去看重性价比的话，他为什么不用超跑天天去跑，反而是要用拖车去拖他的超跑呢？还不是为了让他贬值的没有那么快，对吧？所以我觉得在30多万的车型上面去讲究性价比没有问题。如果说大家觉得这辆车还是比较贵的话，就35万，它后续还会推出增程版，大家可以去期待一下。毕竟它是一个新的品牌，它需要用性价比，它需要用更低的价格去赢得市场的销量、市场的表现，这一点无可厚非。今天的节目呢就告一段落了，谢谢大家。